就长喊我来做的荞面饸饹。那你吃蒜，我来取两盘蒜去。每天整他有点过分了，算了，今天鸡蛋全部给他吃吧。你咋鸡蛋都在我这儿？那咱俩一换。不，你吃去。地瓜先吃，给给给。
哎呀，螺蛳粉儿，那咱俩换哈。我不跟你换，你就吃鱼面条去。让你天天整我，今天我也给你加点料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